孩子激进了，您是亿万神父吧？我是亿万神父，但神父也要睡觉。看来你有非常大的罪来这个世间来享受某高阶的。啊不，我没罪，神父是这样，我是哈尔滨公安局局长，我叫程强，我找你来啊，是有事情想让你帮助我。 请讲，有什么事情我能帮你呢？是这样，周保国周老师呢，是我的老师，他跟我说过，有什么困难就来找你，你一定会帮助我的。你是他的学生吗？对，我是他的学生，他也是我的领导。那你需要什么，我能帮助你吗？是这样，我们有一批军火想放在这个教堂。不，这个不行的。不，神父，你千万不要拒绝，你听我说啊。 你相信周老师，也一定要相信我呀。这个军火本身啊，它没有善恶，是使用它的人，所以产生了善恶。我们使用这批军火，那就是善，是为了拯救啊很多很多无辜的老百姓。这一点你要一定相信我。全能的主。 审问出情报，又杀了两个人。说吧，这件事谁负责？报告，宋长官，那天确实发生了突发状况，史昭疯了一样，扑向杨长官，要抢他的枪。史昭，一个伪满洲国的伪警察。 不过是贪生怕死、欺软怕硬的混子，你们连这样的人都对付不了吗？宋长官，这起事故由我来负责。本以为他是个怂包软蛋，吓唬两下就招了，早知道这样，把他抓回来再审就好。 你坐吧。你们有没有想过，这么一个人，怎么到了共产党的公安局里，就变成宁死不屈的汉子了？因为你们杀太多了，你们杀人太容易了。我虽是女人，却从来没有妇人之仁。 杨长官，我们两个搭档，杀日本人、杀汉奸，我手软过吗？没有。因为他们是侵略者，他们是仇人。杀戮只会让仇人恐惧，却会让无辜者反抗。这么简单的道理，你们都不明白吗？这样草菅人命，只会让我党在人民心中离心离德。 你们知道不知道？敌我交战，死伤不可避免。尤其我们还身在敌后，但是不能乱杀人。以后再有这样的事。 别怪我执行纪律。是。继续抓紧，找到军火藏匿的地点。
都去吧。是。共军接收军火的部队随时都会到，再这样大海捞针的找下去，时间来不及。是啊，可是这城墙的保密工作做得实在是太严密了。共党接收军火的部队。 一定是从东北南部战场抽调出来的。长春站在共党部队里有卧底，应该可以查到负责交接军火的人是谁。嗯。你想盯住这个人，在交接军火的时候下手？是。正面冲突虽是下策，但也不得不尽早做准备。但是，总部不是怀疑？ 长春站有共党的奸细吗？这么做实在是太危险了呀！长春站站长韩秋池是引导我加入军统的老师，他对党国的忠诚绝对可信。出来之前，总部给了我可以直接联络他本人的授权，有独立的驿电码。 关主任，这份电报明码标记是给韩站长的，用的是美式摩斯密码，但是咱们的密码本印不出来。这是哪儿发过来的？查不出。行，这个我来处理吧。 这封电报的密码格式，关浩天以往从未见过。电文是重庆总部直接发给韩秋池的，以这个保密级别，其中必然夹带着非常重要的情报。驿电的密码本只有韩秋池一个人有，想得到情报，就只能想办法从韩秋池口中套出来了。 这是谁发来的？保密级别够高的。知道保密级别高，你还问啊？啊？人就是有些好奇心。知道的越多，命越短。知道吗？知道。行了，下去吧。走了。 我现在就把资料给你找出来啊，就这样。哎，进来。局长。好。什么事儿？前线指挥部来电，四平战事吃紧，急需要我们手上的军火。已经有一位负责军火交接的高级领导出发了，估计三天内就能到达。 谁来了？周副总司令。周老师。是的。太好了。
我用一码本吗？这段译码只允许存在脑子里。周老师来了。谁？中共东北民主联军副总司令周保国，我的中学老师，当年我赴莫斯科留学，就是他推荐的。红玲啊，你说说你，你在这两位老师真是厉害，一个是中共的副总司令，另一个是。 军统的少将战场，有钱人家的小姐就是不一样。我可真不觉得这是幸运。曾经的师长、同志，现在都变成了敌人。国共之争是历史的必然，像这样一家人反目成仇，对谁都不好。不过我们没有选择，稍有疏忽，就是悬崖峭壁。我明白。 你让他们盯紧城墙，周老师一到就告诉我。是。老赵，你喝水。哎，谢谢。这回找你来呢，有两件事。这第一件事，你也知道，这个隐藏军火这个地儿啊，非常重要，不能让任何人知道。所以说呢，你跟喜子说一下。 在交接部队来之前，任何人不准擅离职守。你呢，到总务科领一个星期的粮食作为补给给他们啊。好，局长，您真是思虑周全，属下佩服。老赵啊，咱们俩都是熟人了，是，你就别拍马屁了，好不好啊？局长，那还有一件事呢。 还有一件事是这样的，我呢一直在想，这个史钊啊，他死在居民区，可是居民区的人呢，没有第一时间发现和报警，这是为什么？如果在延安，就不会发生这样的事情。是啊，但是哈尔滨人口太多了，我们的警力又严重不足，想达到延安的治安状况。 那恐怕非一日。哎，延安的治安状况好，那不是因为警力足啊，那是因为人民群众基础好，人民愿意帮助我们，喜欢帮助我们，所以我们治安才好。这无形当中啊，就建立起一个侦察网。我在想啊，咱们哈尔滨能不能在短时期之内呢，也建立起一个侦察网？咱们搞一个。 警民联防，共同的打击罪犯。联防，局长啊，您这想法倒是特别好，但是难度太大了。你想啊，在市民当中广布线人，这花销得多大呀？我们现在的财务状况，您又不是不知道。哎呀，老赵啊，不是让你去布线人，这每一个人要给钱的话，这哈尔滨得花多少钱？ 咱靠的不是钱，咱靠的是信誉，咱靠的是信任。你比如说你吧，咱们要靠的就是你在哈尔滨人民群众当中的德高望重。哎，要靠你在哈尔滨人民群众当中的影响力。不，局长，我哪有什么影响力？<笑>你又客气了，啊，你从警20年，你没有影响力。 谁有影响力？我们大家都得向你学习。局长，我这，你就别客气了，这个事儿就你来办了，我拜托你了啊！不仅是我拜托你，全公安局的人拜托你，全哈尔滨的人拜托你，我们整个哈尔滨的人都向你老赵学习。那好吧，啊。 都给拿后厨去啊！好，局长，谢谢局长。这是你们一个星期的给养，局长命令，最近你们任何人都不能离开军营半步。知道了。哎，陪我走走，唠唠嗑。
四平快守不住了啊！听说了，国军强攻了三次，上次不都打进城里了吗？还是让共产党给撵出来了。我看呀，这回也一个样。这回不一样了，国军集中了十个主力师，还调动了飞机坦克。昨天1955师已经占领了哈佛。老赵，你跟我说这些啥意思？我是说。 咱们当差抓贼，是警察维护治安的职责所在。你现在替共产党看守的军火库，你可是直接参与了他们的军事行动啊，那性质完全不一样。你明白吗？我明白。可我顾不了那么多。军统这帮狗日的杀了我兄弟两口子，这仇我一定得报。明喜，这是私仇，没错，就是私仇。 老赵，你放心，好汉做事好汉当。就算有一天国民党再打回咱哈尔滨，这件事儿啊，也跟您赵副局长无关。行啊，明喜，你就是骨头硬啊。我跟你说啊，别硬拼，别再把咱们这帮兄弟的命再给搭上。完了，你跟人家人怎么交代呀？这帮兄弟都跟我一条心，这事儿啊。 就不劳您赵副局长多操心了。你说你这人怎么分得好赖话的？行，随便你，我走了。吃完了再打电话，让你给我送啊。教堂那边早就布置好了，十个战士，让那姓伊的神父扮成了唱诗班。 外边的制高点都已经布防了，还有两个排的战士埋伏在半径500米之内，你看还有没有什么不空的？可以。哦，对了，你呢？参加唱诗班混在里边，咱那守几天。我在这守着没问题，你别让我参加那唱诗班行吗？你什么意思啊？那身衣服跟唱大戏的似的。我告诉你，我们共产党没那么多事儿，只要能把任务完成了，我让你去你不去都得去。 喂，陈局长吗？我是哈尔滨日报的宋雨涵。哦，宋二小姐，什么事儿？欠我的债什么时候还啊？什么债啊？忘了吗？你答应过给我做一次专访的。我知道你很忙，但是你喝杯咖啡的时间总有吧？好吧，啊，你这样，中午12点一刻我们见。给你半个小时的时间，够不够？这样吧，我们就约在卡秋莎咖啡馆，好不好？就这么定了，我们中午见。又是那宋雨涵吧？他可真够能磨的。怎么了？能磨怎么了？那叫工作热情，比你强多了。你说你一个当兵的，叫你参加唱诗班，你都不去，你有工作热情吗？我问你有工作热情吗？你让我干啥干啥。报告。 局长，这位是周副总司令的通讯员。周副总司令已经在城外20里处，让我们随时准备接待。收到。哎，我问你啊，周副总司令什么时候到？报告处长，周副总司令只带了一个警卫排，先头到达，负责交接军火的一个营的部队已经出发，2日后便可到达。我们是不是得迎迎周老师啊？那当然了。 哎，啊，你不是答应跟宋雨涵一块吃饭了吗？啊，啊，我是答应他了。对啊，可是我不一定去呀。不是，那谁去啊？你去啊！我可不去啊！我怕那姑娘。我告诉你啊，臭小子，这可是任务。你中午见完宋雨涵之后，你马上参加唱诗班，你要少一样，我就拿你试问。哎，局长，啊。 我去也行，我把你那皮衣借我穿穿。看见没？惦记我的衣服呢，拿去吧。是。
给我看看，给我看看。太小气了吧，让我看也不行啊。看什么呢？啊？找谁呢？城墙呢？哦，局长今儿临时有事来不了了，我这不过来了吗？服务员，哎，上菜。这咖啡馆没菜，把这人轰出去。啊？谢谢。 没吃中午饭呢，吃完了我自然就出去了。你这人怎么这么无赖呀你？哎，我无赖能有你无赖啊？就这么一天到晚死乞白咧的缠着我们局长，不就一专访吗？要不然你采访采访我？笑什么呀？<笑>采访你？你有什么可采访的呀？ 我怎么没可采访的呀？我采访可多了。你别以为你穿着你们程局长的衣服，你就是你们程局长了。我好歹也是哈尔滨公安局侦缉队大队长。你说话给我放尊重点，听见没有？啊？脾气好大哦。 我就这脾气。这个是从孩子母亲嘴里发现的。这就是线索。 千米冠军，跟我跑！啊！你再跑一试试！哎！哎！哎！醒醒！ 石昭是不是你杀的？啊！哎！
这应该就是杀史钊的特务。那你那么愁眉苦脸干嘛呀？这不立了大功吗？没留下活口，懂吗？啊！回得被局长骂，知道吗？那怎么了？我给你写篇专访，就说你杀了特务，立了大功。我们局长保证不骂你。 放心吧。今儿采访不了城墙，就只能采访你了。哎，我们有多少年没见面了？5年。 我记得清清楚楚，5年前呢，在延安你做一次工作的汇报。哎，对了，那时候客工还在。啊，对，就在李克农同志的房间里。嗯，哎呦，你看这一晃都5年了。是啊，怎么样？第一个大城市的公安局长不好当吧？不好当，这还不如打仗呢！啊，1对1，你来我往的，这哈尔滨太复杂了。中央对你在哈尔滨的工作很满意。 陈云同志不止一次，啊，点名表扬过你呢。谢谢啊，来来来，周老师，学生敬你一杯，祝你身体健康啊！哎，对了，前线的战况现在怎么样？哎呀，不好啊，非常不好，人家的炮弹比我们子弹还多，正面交锋。 四平能坚守这么久，已经是很不容易了。这次你们起获的半员军火，实在是太及时了。是，其实啊，弄这些军火也不容易，国民党也盯着这事儿了。这个军统啊，已经派人来哈尔滨了，我们又有几次交锋，实力都不弱。啊，进来。 局长，多亏冉让我送了一包花生米过来，这样您和周副总司令就可以做下酒菜了。太好了啊！谢谢啊！来来来来，坐一起吃，一起吃。不了，你们好好吃吧，我还有事儿，我先去忙。嗯，好好好。哎呦，这孩子机灵，长得也很精神，是个好同志，家里啊很有钱。 开什么团运公司的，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毕业以后没跟家人打招呼，直接来到延安，一路一直到哈尔滨，是个女中豪杰啊！哈哈哈。啊，对了，你的个人问题解决的怎么样了？哎呀，现在哈尔滨的问题还没解决呢，我怎么能解决个人问题啊？哎呦，这个革命工作、生活、恋爱啊。 那得互相兼顾。你放心，周老师，你不用操心。你像你学生，一表人才啊，满肚子全是文韬武略。我早已名花有主，过不了2天，我呢带着老婆孩子去看你去。我就等着这一天。来来来来，还是那句话啊，高兴。<笑>贵处。 是否需要我？哎呀，汤主任，这天把我实在看不懂，生僻的字太多了，还是你帮我瞧瞧。哎，哎，哎，赵副局长，您在这儿啊？有个女人找您。一个女人找我，在哪儿啊？在你办公室门口。谢谢啊，行，那我去看看啊，我自己看自己看。 局长啊，你去哪儿了？你怎么来了？我怎么不能来？我这，进屋说，进屋说。快快快！哎，你进去进去。哎呦！哎，你家那老娘们是不是有病啊？大小她也是个官太太，跑金宝楼闹什么闹啊她？你看看跟我掐的青一块紫一块，冻成这样了，你看看。看见了，看见了，看见了。嘘。哎呦，我说你脑子是不是进水了？ 你也不看看这是什么地儿，这是公安局，你知道吗？公安，你要干？公安局怎么了？
公安局你不让我来，我就不能来了，是吧？能能啊，什么道理？这能能能能来能来能来能能能，小点声，小点声啊！好，老赵，咱俩评评理啊！我本本分分的在家里做生意，没招谁没惹谁呀、啊？哎，有个疯婆子跑我家把我给挠了，看看你看看，我来公安局报案行不行啊？行行行行，我不来公安局，我上你家去。好好好，我知道我知道，就这事儿是吧？这事还小吗？我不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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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说这老娘们真的不给我省心，这都什么事儿吧？这都是，他把你打了，我赔你。我去你家。不不不不不，不去不去，来来来，坐坐坐坐坐。想了吧？这么抠啊！我的姑奶奶，你也不看看现在是什么时候，我哪有那么多钱给你啊？我这还要养家呢，我。嘿，堂堂一个大副公安局长，三朝元老，三朝我都是新官。你轻。哎。哦，明喜啊。啊。负责交接军火的周副司令已经到了，部队明后天肯定到。啊，哎呀，小鬼子修的南岗军营本来就结实，你们就踏踏实实的跟他待几天吧。好好好好好。宋会长。程局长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是来邀请你参加范东阳先生的葬礼的。邀请我？感谢你在他生前还他一个清白，这是商会全体同仁的意思。那宋红玲，周老师。哎，啊，慢点，慢点。哎呀，真没想到在这儿见到你了。什么时候回到海边？才回来不久，之前还跟人打听您住在哪儿，可惜没人知道。只听说您前几年带着部队在东北各处打日本人，可传奇了。坊间传闻不足为信呢。哦，周老师，你们认识啊？当然认识了。周老师是我中学的国文老师，我去莫斯科就是周老师推荐的。是吗？这么巧，周老师也是我参加革命的启蒙老师。啊，我们真有缘呐。你看，我一到哈尔滨，就碰到了我这两个最得意的学生，不虚此行吧？啊，是，是。啊，周老师，十二年没见了，您这回得多待几天，让我陪您在哈尔滨好好逛逛。好啊，我尽量安排时间吧。老师，不是尽量，啊，一定，啊。说话滴水不漏，不过我以我爸的名义。邀请他来家里吃饭，逞强作陪。他答应了。我爸原本现在不想见他，我劝了半天，老爷子终于同意了。红玲，我有个大胆的想法。你说。除掉他。周保国这个人老奸巨猾，想从他那儿得到情报很难，不如干脆直接除掉他。不行。为什么？杀掉周保国。他们交接中火的部队还是会来，可是除掉中共这么高级别的将领，大功一件呢。周保国死了，宋家难脱不干系。就算我不顾一家老小的死活，那我们的身份还保得住吗？你想想看，他们杀了李兆麟的后果，党国非但没有得到任何实质性的好处，反而在舆论上被共党抓住了痛脚，处处被动。那就连程江一起杀了。然后我们撤离哈尔滨，一个是东北民主联军的副总司令，一个是哈尔滨公安局的局长，杀掉这两个人，无疑是对共党造成实质性的打击。我们离开了，板垣军火怎么办？我觉得他们的价值不比军火小，值得冒险。再说他们死了也不会影响金宇轩跟党国的联系。你是不是因为你认识他们，
你不用再说了。 真如杨景修所说的，自己只是不忍心对这两个人下手。宋红玲重新分析了一遍现在的形势，认定自己的判断没有错。敌强我弱，必须保持足够的耐心，才有可能最终完成夺取板垣军火的任务。 宋小姐，陈大哥，陈大哥，你来了！我给你介绍一下。啊，我知道，您就是那个鼎鼎大名的抗日名将周保国将军吧？你是玉涵，那我上次见你的时候啊，还是10岁的小姑娘呢。我都不记得了，那时候我还太小了。宋老，哎呀，宋老，周先生，周先生，多少年不见了。 谁能想到啊？当年的中学教员，现在是中共的高级将领了。